中国商务部10月对外公告，今仔日开始要对来自欧盟、美国、日本甲台湾的自驾船来扣反倾销税。受到影响的台湾保利甲台塑公司是爱扣3.8%，也有4%的税；其他厂商是扣32.6%。咱的经济部、国际部意思是表示讲，鼓励这个业者去提起诉讼，嘛继续来协助石化业者拓展市场。中国商务部去年5月19公告表示，伫4月2日收到中国业者正式提交反倾销调查申请。中国商务部10月对外公告，将基本裁定认定来自美国、欧盟甲台湾参日本进口的巨甲醛存在倾销19会扣反倾销税。调查之后就没有成立，但是对厂商也会有一些影响，所以这个部分我觉得说厂商可能要稍微注意一下，没用品质取胜，尽量变为用低价来竞争的一个策略。巨甲醛是热塑性的工程塑料，主要用途会当部分代替铜、锌等金属材料，直接用也是经过改成了后，用伫汽车配件、电子电器等领域。根据了解，中国要扣巨甲醛反倾销税，美国厂商74.9%，欧盟厂商34.5%，日本厂商24.5%至34.5%，台湾印塑厂商、台湾玻璃公司是3.8%，台塑公司4%，其他厂商32.6%。为出口到中国金额来看，去年金额是8600万美金，占巨甲醛产品出口的全球比重71.1%。不过今年1到4月的金额已经比起去年同期下降25.5%，大约是2013万美金，出口占比减少到61.7%。经济部表示，鼓励台湾业者积极应诉，也补助业者聘请律师。如果中国在这类的产品它有这样的设限的话，有反倾销税，那或许我们的厂商也可以思考把这些产品出口到其他的地方，去分散它的风险。因为台湾整体税率比美国、欧盟、日本低，专家评估受影响有限。经济部表示，会依照业者需求，采取以业界面模式，协助业者争取海外商机，分散市场。公司新闻采访报道。